你要不要这边站？哎，杨德强公园来，哦，你有来过这边？走條爛路好難啊！呢條路，45爱伫遮哦哈。恁那个看迄个人对无我？哎呀，要分析嘛，这个后面更好看。我来了。
受到的掌声来忽悠一下，谢谢。你老婆还找个什么？加上点点啊。好，主持人，可以请下面的小品歌手吗？请学哥大家一首《月亮惹的祸》。下面是几位第一次来到光谷城，这边是来自雨风的朋友。说停不下的你变成迷离，关上了门，暴露的情绪我寂寞，谁能将它开展的，只要睡的成歌仍在想来，我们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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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请假的哩。他是原来的，他不是的。